好，各位同学，那么我们正式开始这节课的内容啊。在这节课的课程之前呢，我对上节课的内容呢做一个简单的补充。上节课呢，我们还提到了这样的一个复数的概念啊。好，那么在 Python 中如何表示这个复数呢？ Python 中啊，表示复数的方式呢，就是用这个小写字母 J 来表示。好，这样的一个呢，就可以表示复数这个概念。好，那么关于复数这个概念，我们不做过多的解释，因为呢，对于我们绝大多数的同学来说的话呢，日后的编程呢，复数这个概念呢，是使用的比较少的。那么我们只需要简单的知道如何在 Python 中表现复数就可以了。好，那么除此之外呢，我拿复数这个事情啊，来给大家呢，来说一下这样的一个学习方法。对于我们很多的初学者来说的话呢，你学习这个编程呢，一定要学会抓大放小，抓重要，然后放掉一些生僻的概念。一个语言啊，它的知识点是非常非常多的，你不可能也没有精力把每一个知识点的每一个细节都把它给抓住和学深入啊。以我的一个经验来说的话呢，我在课程中呢会详细讲的部分，它一定是我们日后会经常用到的。那么我略过的部分呢，我希望大家呢在目前阶段不要太过于关注。那么假如说你以后啊，在日常的编程中呢，遇到了复数这个概念，再回过头来详细的学习复数，这个呢是一个非常正确的学习方式，也是我向大家推荐的一个学习方式。好，那么我们接着呢，来讲我们这节课的内容。后面的几节课呢，我要讲一个非常重要的数据类型，可以说呢，这个数据类型呢，用到的是非常多的，所以说呢，这个呢，就是我们的重点。好，那么之前的课程中呢，我们学习的数字这样的一种基本类型，但是在日常生活中呢，我们并不是说所有的这样的一个概念都是可以用数字来表示的，对不对？比如说呢，我们在日常生活中呢，经常呢会学习或者是读到这样一些优秀的诗词，比如说呢，这首诗呢就是来自唐代的诗人元稹的一首优秀的作品。那么诗词呢，显然啊，它不是我们之前学习到的这样的一个数字的这个概念，对不对？诗词呢，更多的时候呢，它是一种文字。那么显然呢，数字呢是无法表示的，我们必须要引入其他的这样的一个数据类型来记录或者是展示诗词这样的一些文字类型的数据。好，那么我们呢介绍一个新的 Python 的数据类型字符串。好，那么我在这里呢要提前的告诉大家呢，就是字符串的操作或者是说它的概念和应用呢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我们未来的编码的工作中，无论你从事哪个方向的编程，字符串的操作都是必不可少，非常重要。好，那么如何在 Python 中表示这个字符串呢？在 Python 中可以用单引号、双引号和三引号来表示字符串。那么我们等会儿呢会具体介绍单引号、双引号、三引号它都有什么不同，为什么说一个字符串的简单的数据类型可以有这么多种的表示方式。好，我们还是呢打开我们 IDLE， 我们用实际的代码来解释单引号、双引号和三引号的区别。不同于我们之前表示这个数字一和数字二的时候，什么东西都不需要加。如果我们要表示字符串呢，我们必须要在文字的这个外面呢加上一个单引号或者是双引号。比如说呢，我现在要表示这个 Hello World， 我要加一个单引号 ，OK， 它表示是字符串。好，同样呢，我们也可以加双引号啊，来表示这样的一个字符串。好，那么问大家一个问题。这样的一个数字一和我用引号引起来的这样的一个一，它们是同一个东西吗？很明显不是啊，我们还是可以用 type 看一下，这个一呢它是 int 对不对？然后呢我们看一下这个呢，引号引起来的一是什么？应该是 str， int str。所以说呢，它们呢表示不是一种类型。好，区分这样的一个类型的不同呢是非常重要的。我看过很多很严重的 bug， 但是呢它归根结底啊就是这样的一些细节的小的类型没有区分开所造成的。这一点呢是提醒大家要注意一下。你现在可能觉得啊这个类型这么简单，老师一讲我就懂了，但是呢当你把这个细小的知识点啊放到一个比较复杂的代码的时候呢，你可能就非常容易忽略这些细节。好，那么另外一点要提醒大家的是，这样的一个单引号和双引号，它一定是英文的这样的一个单双引号，绝对不能写成中文的，写成中文的话呢它就会报错。比如说这是个中文的 hello， 看一下。
它一定会报错的。中文的引号呢是不能表示这样的一个字符串的。那么不仅仅是这个引号啊，几乎所有的这个 Python 里面的所有的这些符号，它都不是中文的，它一定是英文的字符。既然单引号和双引号都可以表示这个字符串，为什么 Python 还要设计出单引号和双引号两种字符串的这样的一个形式呢？我们可以考虑一个特殊的情况啊，假如说我在这个 Hello World 的中间，我还想显示出一个单引号来，也就是说文字里面的这样的一个引号，我们可以拿这个来举一个例子啊，比如说我想显示 Let's Go， 大家都知道英文里面的这个引号呢是可以表示一个缩写的 Let's Go， 我想显示这个英文句子。现在的一种书写情况呢，看似是没有问题啊。外面的两个引号呢，表示的是字符串，对不对？这是我们 Python 的语法。然后里面的这个引号呢，是我们要表示的一个文字信息。当然，在这种情况下面呢，它一定会出错的。那么这里呢，给大家总结一个规则：无论是单引号还是双引号，如果引号的作用是用来表示字符串的话呢，它呢一定是要成对出现的。那么你看这里呢，我没有成对出现，对不对？默认情况下面呢，它就错了。好，那么怎么表示这样的一个 Let's Go， 然后 Let's Go 的中间呢有这样的一个引号作为文字呢？我们在外面不用单引号来表示字符串，我们用双引号来表示字符串 Let's Go。 好，大家看一下，这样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啊。好，我们换一个新的 IDE， 再来继续说一下，不仅仅是两个双引号中间啊可以表示夹杂一个单引号，同样呢，你可以在外部呢是单引号，然后中间呢是双引号，这样呢也是没问题的。好，这个呢就是 Python 为什么它的字符串有单双引号这样的一个区别啊。有些同学呢可能会问啊，老师你刚不是说这个引号一定要成对出现吗？那么上面的这两个呢，它也没有成对出现啊。比如说呢，它要表示的这个单引号它也是单的啊。这个呢就是大家要区分一下，我们所说的成对出现是指引号来表示字符串的时候啊，它需要成对出现，但是它里面的这个引号，它并不是用来表示字符串的，它是你文字本身的内容，这一点是要跟大家解释清楚的。好，那么假如说我一定想用两个单引号表示字符串，同时呢，单引号的里面呢还有一个文字的单引号啊，这个怎么表示？它目前情况下是错的，对不对？也有办法，如果你一定要这么做的话，办法就是在文字的这个单引号前面加这样的一个反斜杠。好，然后我们看一下，它也可以成功的显示出 Let's Go， 和我们前面的这种方式呢是一样的啊。好，那么这里的这个反斜杠，它呢就是我们字符串学习里面非常重要的一个概念，它叫做什么呢？它叫做转义字符。好，那么关于转义字符的概念呢，我们会放到后面呢给大家详细的讲解。转义字符呢有很多种，并不是我们在这里看到的这一种使用的方式啊。这里呢我要向大家推荐的是呢两种方式，同样都可以表示这样的一个 Let's Go， 但是呢我更加推荐用双引号加单引号的这样的一种方式来表示，我不推荐在这里呢用转义字符来表示。为什么呢？因为呢转义字符在这里啊毕竟要多打一个字符，同时呢它会让你的这个字符串呢看起来不是这么的美观和自然。我们说了 Python 呢做了很多的这样的一个语法的设置呢，让大家呢把代码写得更加优美，所以说呢最好呢是使用上面的这样的一种方式。好，各位同学，那么我们本节课的内容呢就先讲到这里，我们下节课再见。